继续我们要带您看到，那么现在呢有很多的技职教育，大家其实非常忽略，但其实呢有一技之长，未来从事一些相关的行业都是非常有帮助的。您知道呢，那么政府可是有认证冷冻空调，有一位文武状元哦，这样的人才全国才二十几位，而且很会赚钱。这位文武状元叫陈学清，每个月的收入超过六位数字。在台湾的冷冻空调界，甲级技术执照有武状元之称，因为考的是实务经验，没做过绝对过不了关。像今年到现在只有一人通过考试，高考冷冻空调工程技师则是被定位成文状元，因为考的是学术研究，常常让很多老师傅口干失败。而他陈学清就是一位文武状元，根据了解，像他一样文武资格都有的师傅全台湾不到三十人。可能要下礼拜才能过去帮你看哦。对啊，因为最近比较忙，排不出来。33岁年轻的他，为什么能获得这样的成绩，而且薪水还上看百万？陈学清不是背景好，当年的他只有国中毕业，在求职路上处处碰壁，穷到觉得吃一顿好料都是奢侈。而在叔叔那当冷冻空调学徒，又常被人笑说最多就是丙级执照的能力，以后不可能会有有钱的日子好过。我以前也是像他们这样不知道要做什么，那从15岁国中毕业的时候，就在叔叔的工厂里面学做冷气。哦，那在做冷气的时候，刚开始也是像师徒制的，很懵懂。那说要记什么记什么，哦，就是都是记一些很师徒制的这个技能啊。那后来就是接触到职训局的时候，他会给我们一些这个理论。哦，那理论，然后在外面工作的时候又搭配到职训局的理论，那我们在外面工作的时候反而学了事半功倍。现在的陈学清刚刚完成研究所学业，名副其实的文武状元。回顾这几年，中间并不是一帆风顺。生涯里面唯一一次曾经放弃过，就是在念二技那个休学一年。对对对，那个时候就想说不要再念好了，干嘛念书呢？对。可是后来还是继续回去念，又接着念的硕士，那今年就刚好要毕业。就是因为尝过酷热下工作的辛苦，也知道乖乖坐在教室上课的闷，再加上目前政府投入在技职教育的预算偏低，以民国99年资料来看，高职的预算只有大学的1/7，资源越少，学校越难买新设备，学生就更难了解不同机型的差异，毕业后如何会有竞争力？因此陈学清没有趁着自己年轻的时候闷头赚大钱，反而是回馈他心中的母校桃园职训中心，在这要带着这一群青春展翼班的同学脱离生活中最深层的压力。觉得这一行应该还蛮有出路的，家里父亲希望我来学一样技能。24你找到这一点是没有错啊。桃园职训训练中心的青春展翼班成员来自各个不同阶层，有单亲，有低收入，甚至还有几位是正要引导回正途的年轻人。他们之前没有谋生能力，只能浑浑噩噩地过日子，但是短短3个月的上课，从教室到实际操作，技职让他们的未来不再是梦。超越陈老师是最好的，超越父亲，赚很多钱来养家，月薪要达6位数，让家里的生活品质越来越好。